叠床安放在壁炉旁，在床上铺好睡袋，最后从背包里拿出露营所需的生活用品，依次整齐地摆放在储物格上，为小屋节省了不少空间。马克在壁炉上烧了一锅开水后，就开始了食材的处理。他将新鲜的洋葱去皮，用小刀将其切成丝，鲜嫩肥美的牛肉同样改刀切块。一起放入油锅中，大火爆香，在油温的作用下，牛肉被激发出诱人的香气，充斥着整个小屋。马克在锅中加入开水，而后再放入一大块奶酪。这么个吃法还是头一次见。本来看着不错的爆炒小牛肉，摇身一变成了一锅乱炖。马克在另一个锅中煮了一份挂面，与炖好的牛肉搭配在一起，看着马克吃的也是津津有味。吃饱喝足后，马克钻入温暖的睡袋，美美的进入了梦乡。